生，就走长久天齐。拿我的命去给我爸续都可以。再难的困难都去坚持下去。上微博参与生命源话题讨论，记录医院中真实而又动人的故事，在病魔面前，爱的多个横切面都闪耀着光芒。躺在病床上的人名叫郝荣刚，是人民医院重症监护室里病情最危重的患者，就连下地走路都被医生禁止，用力咳嗽都有可能失去生命。拉褥子啊！好，别动啊！1、2。轻松多了，就是还是尽量减少一下他的自己的这个活动，平躺的话身体会更安静一些。最早是咽部的不适，一直当喉炎治的，病情性加重呢，有一个轻度的喘憋、呼吸困难，然后声音嘶哑。因为生活和大家常人是一样的，都是正常的洪亮的声音。检查出来说你是声带麻痹，最后当地医院做了个加强 CT， 查出来是我血管上的问题。这个图上就可以看出来，形成的这个病变叫假性动脉瘤，这个血管地方其实已经破了，因为它的血管壁并不是真正的血管的组织，而是一些血栓和这些纤维组织的。失去生命。现在，让心外科医生感到困惑的是，郝荣刚并没有受过剧烈的撞击，也没有明显的外伤，动脉为何会破裂？背后的原因究竟是什么？自发性的动脉破裂这种情况确实是非常少见的，因为我们正常的人的血管还是比较坚韧的组织，所以我们非常警惕，一定要找到它的原因，特别关心它有没有其他疾病导致的血管的脆弱破裂的原因。罕见的情况让医生们也不敢贸然进行手术，寻找血管破裂的真正原因是心外科的当务之急。这里。为了查明原因，陈玉主任请来血管外科主任医师张学明，共同为郝荣刚进行会诊。是突然鼓的吗？还是逐渐？时间长了，大概多长时间？半个月了吧？半个月啊。这个是突然有什么感觉吗？当时嗓子哑了。就是也不疼。也不疼。咳嗽，嗓子哑。然后呢，慢慢的肿起一个包来，是吧？是逐渐肿起来的，是吧？不是一下子就。不是一下子，逐渐。好，我们抓紧研究啊。行。通过对郝荣刚的查体，张学明回想起20年前曾经手术过的一位患者，那位患者也长了假性动脉瘤，这种症状和一种罕见的免疫系统疾病有关。假性动脉瘤的话，它的病因一般来说，在我们血管外科呢，不外乎几种。第一种是外伤，但这个病人没有外伤的经过。第二个呢，就是说有没有一些感染，他也没有提示。那么还有一种跟自身免疫有关系的，那就是白塞氏病。当时我们也不认识这个病，他是确诊的白塞，最后确诊了。有着26年从业经验的张学明已经有了一个初步的判断，而通过影像报告进一步证实，确认了郝荣刚跟20年前那位患者的病因都是白塞氏病。白塞氏病
是一种全身性免疫系统疾病，属于血管炎的一种。白塞氏病患者自身的免疫系统会攻击全身的脏器、血管，引发炎症的出现，并伴随终身。白塞氏病的发病率极低，仅为1/1000，而像郝荣刚这样已经累积到血管的情况更为罕见。01年呢，病人我们就给他直接放了支架了，完破了好多年，他就又破了。凡是你支架边上都容易出问题，包括切开来所有的吻合口全出事。后来对这个就倾向于保守了。白塞病患者的血管极其脆弱且敏感，像手术这类来自外部的刺激，更是会诱发血管炎症加重，甚至是破裂。20年前，为白塞病患者进行手术，对外科医生来说是一个极难的挑战。20年后的今天，主任医师张学民依然建议心外科不要轻易冒险。早年间给我们留下了非常不好的印象，许多病人是开了一刀又开一刀，最后反反复复，直到最终呢可能就不治了。做手术，郝荣刚的血管可能反反复复出血，比现在的情况更糟糕。不做手术，无名动脉上的炸弹随时会引爆，危及生命。医生和患者一样，进退两难。这么少见的情况，这么多文献给我们的提示，很难形成一个非常明确的共识。这样的病人就应该在什么样的情况下做是最好的？对，现在怎么能找到一个没有发生病变的血管骚扰最小，又能解决这个问题，咱们得好好研究一下。有炎症的这种动脉瘤的话，破裂风险实际上更高一些。可能确实是不知道的时候闷着头上台啊，也就把这个事儿就过去了。但是一旦就是知道了，会纠结更多。我是风湿免疫科的刘田代很跟外科也商量了，找个时间手术做，什么时候做？最好是要把你炎症能控制的更稳定的情况下再做。雅美罗这个药都主要是为了控制。哎，你好，你好，上午这会儿方便来一下医院吗？哦，方便的，我就在医院呢。啊，行行行，那我们还是在1楼谈话大厅那个地方见吧。因为主要还是用目前的这个药物，希望能够在做其他的治疗之前，给他把病情稳定一下。这是郝荣刚的妻子张丽玲。自从丈夫住进 ICU， 她几乎24小时守在医院，生怕错过一点有关丈夫的消息。了一些叫手术的禁忌，那有可能在治疗时间上再做一些调整。一贴下一个病危通知书，因为他这个随时可能会爆破，如果有啥紧急的，他们可能随时就会进手术。就是每天都在这个凳子上一直在徘徊。万一怕医生打电话，我一时赶不到；万一是有什么送东西，我待在这儿就安心。喂，媳妇儿，我想吃2个草莓。不知道现在有没有草莓了，我一会儿去给你找找去。
身体有没有哪里不舒服？没有的。有哪里不舒服就及时给大夫说啊。你家不要有啥压力了啊，啥都好着呢啊。你就得好好休息，就啥心都别操了啊。每次夫妻俩打电话，张丽玲都要嘱咐很多遍，不要操心这样的话。她知道，现在丈夫虽然住在医院，除了惦记家人以外，她心里还惦记着另外一件事儿。看起来还挺新鲜的，挺不错的。这是我好人干家属，然后给他买的草莓还有小瓜。好的，好，谢谢，麻烦您了啊。哎，好了，没事。哎，你老婆给你送的。挺不错的。我是个种草莓的，种了5节草莓，基本上赔了3年。今年是第6年，本来是更好的时候，忽然间自己生病了。郝荣刚是兰州市彭家坪镇石板山村第一个种植草莓的大学生，靠着草莓销售建采摘大棚，让原本贫困的生活逐渐有了起色。可是当初他的做法遭到了全家人的反对。家人反对的原因说，你一个大学生，你是上大学就是白上了，你又去做农业去了，又去种地了，还不如不上学呢。起初是兴趣，现在郝荣刚身上却背负了更多的责任。老百姓看我草莓好，也跟着种草莓。我做了个合作社，把他们归结起来。我可以给你定苗子，给你出技术，帮你销售。你这些钱你装在你自己的兜兜，我1毛钱都不要。自从我种上草莓，在山上上来的人特别多。现在我们那个乡村已经变成了世纪美丽乡村了。他说他既然参与这个行业了，就必须要带大家去。自己有朋友不懂技术，而且即使种上了也销不出去，然后就联系人农业技术方面的专家过来去实地考察，然后给做技术指导。种上之后他就负责销售。眼下正是要采购草莓苗的季节，可突如其来的疾病让他不得不暂时搁置了今年和村民扩大种植的计划。这次治病来的时候，5天的时间，从激素到免疫制剂，这5天当中血沉是变化不大，是吧？那 C 反蛋白已经下降了。现在确实是考验外科大夫的时候了，敢不敢做，能不能做，怎么做？经过几天的免疫药物治疗，郝荣刚血管炎症的指标有所改善，这意味着他可能有手术的机会。心外科马上又联系血管外科2次会诊，进行手术方案的讨论。如果顺利，今天下午他们就将为郝荣刚实施手术。刚才那些帮我擦了的伤的做术前的准备，我现在提一下我的初步的想法，如果技术上可能的话，还是优选一个介入治疗为主的复合治疗。复合治疗呢，就是支架能不能封闭动脉瘤的破口，这是第一方案。陈玉主任制定的第一种方案是先对患者开胸，暴露出心脏，在心脏的生主动脉上找到穿刺点，血管腹膜支架通过这个穿刺点进入无名动脉，堵住破裂的位置。而这一方案的不确定性就在于，一旦腹膜支架挡住了无名动脉上端的分支，需要建立人工血管，搭建一条新的通路。
第二方案的话，我们可以考虑做一个比较彻底的血管的替换的手术，但是这个挑战性是比较大的。第二种方案，同样是建立在开胸的基础上，一方面要把所有受到白塞病累积的血管全部进行清理，另一方面要把破损的无名动脉完全用人工血管代替。光介入治疗的话，肯定比开刀的风险还稍小一点。就是介入治疗其实也是有很大困难的啊，也有风险。肌板蛋白是正常了，但血沉现在目前看还没有一个下降。我个人现在态度是倾向于保守。考虑到郝荣刚有一项血沉的指标几乎没有变化，张学明仍希望手术能再等一等。那在内科药物干预不足的情况下，我们手术进行干预的话，我就怕它后果不好，有可能开刀手术的吻合的部位，支架的落脚点会再次发生破裂。患者已经是到了觉得他心目中的最后一站了，咱们也有这个责任给他采取一个咱们能够做到的一个相对比较合理的方案。把手术风险降到最低，医生们最终还是决定暂停下来的手术，等到郝荣刚的指标好一点，再好一点。相对来说，我们这么谨慎，就是因为怕做完了之后再复发。对，这样的话，无论你做介入也好，做外科手术也好，去做这样把握都大。行，没有第一时间安排手术，还是从你病情角度考虑，怎么对你好，怎么弄，好不好？我相信你们肯定选一个最优的方案。行，你不用着急，给你爱人打个电话，他估计在外面挺着急的，好吧？我怎么能得这样的病？我现在都没搞清楚。但是咱们的这个医疗团队特别认真，特别负责，现在找到病因，然后去更好的治疗。我得病是不幸的，但是我来到这，我真的很庆幸。在哪儿呢？我在住院部门口呢。现在手术意思还是继续暂停。我怕就是手术耽搁的时间越长，他这个。你也不要着急了，完了，先不治，等大夫的通知。一个指标已经下来了，一个指标还没降下来，继续用药，继续观察。太好了，咱们真的是太幸运了。好，那你也不要有啥压力，有啥你就是跟大夫去说啊。好，你跟家里说一下。行的，好的，我知道了。那你也要好好的啊，心情放好，你也放宽啊。昨天晚上给我打视频了，很开心，他状态挺好的。那咱一会儿等他一起出来啊。他说他要转到普通病房，开心了是吧？开心了，可以陪他了。住院1周，郝荣刚血管炎症好转。得到这个好消息，张丽玲早早的就做好了核酸检测，等待丈夫从 ICU 出来，一同住进普通病房，等待手术的时机。在高炎症的情况下做手术，本身手术部位的愈合能力就会差很多，把这个手术再往后推迟2到3天的时间。你想啥了？苗子自己还不够，还得近一点。
从此大干净的埋上，就不敢动它的。住院第10天，郝荣刚的各项指标都符合手术的指征，他也终于迎来了手术的机会。考虑到动脉上仍有少量渗血，心外科医生决定今天为他实施手术。仰脖子，慢慢的啊，慢慢的这样仰脖子，哦，好的。今天的手术集结了心外科、血管外科、麻醉科、手术室等10多名医护人员，他们将合力挽救郝荣刚的生命。麻药过了肚的时候害怕啊，不会的。不行了，麻药过后你就给我把这个止吐的药打上。啊，没问题，没事啊。不用紧张，不用紧张。你别想那么多。即将接受手术的郝荣刚明显有些紧张。难受吗？现在？放松放松，不用使劲。手术正式开始前，最大的挑战来自于气管插管。麻醉医生将实施非常规的麻醉操作。紧张点的，慢用点插。也得含着啊，含不住了就咽了就行了啊。这是药水啊，不怕不怕，局麻药。由于气道被副总压迫得非常狭窄，如果先麻醉，呼吸道可能急性闭塞，危及生命。不用用深，这是不是狭窄的？对，支气管。他这边几乎没有呼吸。马上睡着了。啊，他自己喘气就好。现在开始麻了。脾气双边都有呼吸。那我现在给支松啊。用那个不太这口就是差不多就是这个位置，我们给它留一点。这个地方搏动比较强，你就怕打开这个地方，这地方一旦大出血，可能就比较麻烦。哎呀，希望别到那步啊！是开胸的过程可能是最危险的，就怕它开胸过程中破了。这上面张力还是挺高的，我们开的尽量慢一点，主要是保护好上面的组织，先别给它弄破。今天的手术方式是开胸加血管介入手术，这是心外科和血管外科一次开创性的尝试。常规涉及到心脏血管的介入手术是通过人体上肢桡动脉或者下肢股动脉进行穿刺，长距离穿刺。这对于全身血管都有炎症的郝荣刚来说，无疑是大面积的打击。而最直接、对血管伤害最小的方法就是开胸。开胸手术，第一个目的呢是选择了为血管外科选择一个最好的穿刺点，其次呢也为我们万一介入失败，进行下一步外科手术做了一个很好的准备。来，继续来。开胸把上卧一减压以后呢，怕这个血肿突然把这层假性动脉瘤的外膜打掉，会突然引起大出血，所以我们也准备了一个体外循环在这备着。关键是拿着叶子，来3步，剪刀看一下。这个不太敢开太快，上面挺紧的，我怕把那血肿弄破了。来，开胸器。越往上，越接近随时破裂的血肿，韩增强医生的每一步操作都格外小心翼翼。但这块就像那种慢性炎症，不是那么光溜，看人家一瓶装什么东西了。对，赵老师上来确定一下穿刺点。我看一眼，我能用的空间有多大？从这到这。穿刺部位是此次手术的关键。经过医生们前期多次的讨论，穿刺点最终定在心脏的主动脉上。一方面，从主动脉释放血管支架，距离上靠近破损的无名动脉；另一方面，主动脉是人体最粗的血管，介入过程中不会反复摩擦血管壁，减少炎症的发生。您要觉得这个通路够了，咱就不往上走了。上面正好也没出血，就挺好的，我觉得。行了。心外科完成开胸、建立穿刺点后，接下来血管外科将接力这场手术。先穿围裙，再穿这个，这样的话它才不容易掉。
由于介入手术是在 X 光辐射下进行，所以术者必须身穿10多斤的铅衣才可以进入手术间。这种的话呢，正面是双层。这铅衣是特别沉吗？对，这铅衣是比较沉的，文理经的。换链点儿。我在准备穿刺套装，我们先得穿刺一下，完了，这不是我们常规的介入的通路，所以谈不上好做。你们可以闪了。完成第1阶段手术任务的心外科团队撤到手术间外，时刻准备应对介入手术中突发的情况。血管外科的教授们主要在做介入治疗这一块，对病人来讲可能创伤更小一点，恢复也更快一点，所以我们严阵以待吧，有什么情况我们随时会进去。这样的话能帮助我们来明确准确的位置。按住导丝，按住啊，拉啊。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21、22、23、24、25、26、27、28、29、30、31、32、33、34、35、36、37、38、39、40、41、42、43、44、45、46、47、48、49、50、51、52、53、54、55、56、57、58、59、60、61、62、63、64、65、66、67、68、69、70、71、72、73、74、75、76、77、78、79、80、81、82、83、84、85、86、87、88、89、90、91、92、93、94、95、96、97、98、99、100、101、102、103、104、105、106、107、108、109、110、111、112、113、114、115、116、117、118、119、120、121、122、123、124、125、126、127、128、129、130、131、132、133、134、135、136、137、138、139、140、141、142、143、144、145、146、147、148、149、150、151、152、153、154、155、156、157、158、159、160、161、
肌肉刚好在那个开口那儿。对，刚才那个跳心的地方。打得挺好。16、10，这是它的释放方式。现在这端是16，这是10，我把它调个个，这样往上送。直接用那个鞘往前顶。对。现在，张主任要随着心脏的跳动，调整自己介入的速度，缓慢地把支架送达指定的位置，并进行释放。这是整场手术中最关键的一步。考虑到了万一支架不能造，或者是造影之后发现这个尺寸不合适，或者是释放的过程中发现支架打不开，支架移位，我们是做好了人工血管搭桥的准备。释放支架，释放支架。正在释放支架。支架释放完了。等一下，我们再造个影来看一看。没问题。好了，收工。我们大概一个7公分长度的这个支架呢，我们放在这儿呢，没有影响它的锁骨下动脉，这个是比我们术前的预测要好一点。我们是做好了各种预案的，短期之内应该是一个比较满意和简洁的一个结果。长
长期他可能还需要免疫治疗等等这些来看以后的发展。我和张教授一起把最后的这个治疗效果评估一下以后，就可以结束我们今天的治疗了。看长期的治疗，后续这个内科治疗必须跟上。虽然我今天没有做这个很大的手术，但是我觉得对于病人来讲可能是件好事。我们用这么创伤更小的办法解决了患者的问题。我们准备换胸了。尽管罹患罕见的白塞病是郝荣刚的不幸，但幸运的是，医生们通过多学科的努力，几番会诊，用最小的创伤挽救了他的生命。封住了就行了，封住了他自己的血肿就自己吸收了。术后，郝荣刚仍会面临出血、支架不稳定、血管炎性上升的风险，他还要转到 ICU 病房进行密切的观察。手术挺顺利的哈，是按照我们计划的都实施下来了。下一步就是看他醒了以后，还有一关得过，就是气管，如果把呼吸器顺利脱下来，咱们就算 OK 了，好吧？好的好的。一下子感觉揪着的一颗心已经停下来了，算是活下来了。我们现在这个病人已经清醒了，现在力量恢复挺好的，我们准备给他尝试脱呼吸机。别紧张哈，没什么事，都挺好的啊。但是之前气道因为有压迫嘛，所以我们拔的时候可能要先把气管插管退一部分，看看病人的反应，如果没什么问题，咱们再拔。张大姐了，哎，慢一点啊，好嘞。这手啊都可以动一动了啊，可以稍微活动活动啊。让他保持热。好好歇着啊，什么都不用想，睡一觉最好啊。再严密观察一段时间吧，如果没什么问题，计划可能明天咱们就回普通病房了。肩膀疼的满头大汗，伤口都不咋疼，就是肩膀疼，就是。算是有的，命算是有的。昨天跟我公公打电话呢，说呢，因为他声音不敢大声嘛，我就给当翻译着呢，比如说地怎么去弄，怎么去弄。急的都待不住了。变小吗？自己能感觉吗？嗓子那块还有吗？嗓子保护后，好，有一点哈。行，再过2天会慢慢越来越好。假性的动脉瘤受口如果封住了，没有持续的血液再往这个瘤子里去灌注的话，这个瘤子慢慢就会形成了血栓，血栓慢慢会吸收，这个就会慢慢消失了。可以简单先拌一下啊，没事，稍微有点水浆啊，一会儿拔完引流管就轻松了啊。好。想没有想爸爸？想啊。术后第4天，状态恢复的郝荣刚迫不及待地跟儿子视频。还想不想打羽毛球了？想啊。那等爸爸回来陪你打呗。可以啊。就看他身体需求够不够了。那现在不够啊，回来了要你伺候我，那你不知道吗？哦。你伺候我。伺候你啊。伺候呢，那就好。回来伺候你爸就交给你了哦。那你干哈？我休息啊。那你不就待你家睡懒觉吗？上微博参与生命源话题讨论，探讨生命的意义，传播健康知识，治愈病痛，更治愈人心。好了，你好，穿这个精神了啊！哎，精神。